哇，这里有好多多玛斯小火车哦，他们今天是要做什么呢？要来积木轨道上比赛了，到底谁才是最厉害的小火车？谁会拿到冠军呢？暂时还猜不出来，不过没关系，现在赶快笔记来吧。哦，这一次谁赢了？哇，接下来佩西也要出动咯。这一次的哇，他好像卡住了，哇，是带着大铲子的这个赢了吗？哦，这裴西和托马斯的比赛要开始了，哇，裴西赢啦，太厉害了吧！还有下一个呢，红色和紫色的，哇，这黄色的还有橙色的开始啦！看，现在是要最后一轮比赛了吗？哦，紫色和绿色的，哦，紫色赢了哦。这一次冠军之战要开始啦，是紫色的小火车和红色的小火车。哇，紫色赢得了最后的胜利。我是开开猴，要记得关注我们哦。